面临素食驴，我们后面带着这个胎沟单卵一体驴啊，别看这个东西小，功能是非常强大的。我们这个挂挡把手在12点钟的位置，这是一个开沟的功能，简单的给大家演示演示啊。哎，这是一个开沟的功能。我们如果往右侧翻转，有三个档位，1、2、3，档位越多，翻转的角度越大啊，翻转的效果越好。也可以往左边翻转啊，1、2、3，啊，这是一个翻转多功能翻转的一个功能，还有角度可调，这里有一个角度调节手柄啊，这个垂直90度到60度都是可调的啊，这是角度调整手柄，这里还有一个侧方位平移手柄啊，我们假如它这样上手，把这个卡进去，是这样的啊。人可以站在橹上面，不在橹杆里跟着走，把它提起来，侧方位平移，移到这个位置，再有一个起条卡进去，然后就这个位置，这个位置给大家演示演示开沟啊。这样也是可以的啊。我们这个土就是现在是山东潍坊零下4度，土冻的干冒的。